是今天几号啊？呃，四月二十七号，二零二四年早上四点多，你看我们的塑料大姐在这里嘻嘻擦擦，嘻嘻擦擦的。今天呢是明德小学的儿童节哦，为孩子们准备什么呢？素食寿司。 呃，让我们带去学校，跟其他小朋友们一起分享。菜六呢也是很简单的，嗯、黄瓜，呃，胡萝卜，呃，豆腐，菜团，你看，还有什么色肉松吗？还有素的肉松。 可以把它包成那个素食的呃，什么寿司手卷，等一下我们再来看一看怎么做啊。寿司啊，不是手卷啊。哦，寿啊寿司不是手卷啊、嗯，对。刚刚还有个谁啊？你要二十条就可以摇了。 细也可以，粗也可以，短也可以，长也可以，因为我可以放两条的嘛，要那个条数。 是要调这个呃，寿司拌的醋，六十的白醋，六十的白醋，普通白醋喽。嗯，饭也包好喽。阿、啊、伦才四点就起来包饭了。有机蔗糖三大匙。 啥一思哦？三八石，哦，喜马拉雅岩哦，就是那上古时代的岩哦。什么,么四五十啊？那么、嗯、成品就是这样哦，醋、白糖、盐、小番茄、看看。 哦、我的素食的 playlist 就都没有配了哦，真是不好意思。好、哦，阿伦才被分配到任务是继续把豆腐煎完。嗯，看到没，豆腐就切成切成这种条状。 来听哭来听哭祝、嗯、阿耨才晋升为大佛、哦。嗯

落没？蜡蜡可以。直接在仓库上面里面。好搞,搞笑。<的>用清水，我们来按摩按摩下，行吗、嗯？红发已经洗好喽。 刚才煎好了豆腐，现在开始去包寿司啦，各位。可以，嗯、可以，来、嗯、接下来就到达最重要的包这个寿司环节了。嗯 现在呢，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寿司的配料哦。清炒胡萝卜、香煎豆干、新鲜的黄瓜，还有这个是小番茄作为配料。然后呢，这些饭呢都是用啊醋啊、糖啊、盐啊做了一些调味哦。看到吗？整个弄起来就是这样子的画面哦。等一下就把它卷起来，再把它切一切。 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就是什么金瓜做成的这种，叫做什么南瓜香酥肉丝素的哦。嗯、好汤哦，我们、哦、看一下今天睡不醒的这些小朋友们，来自已今天有扯铃表演哦，看起来眼睛很小力。好，现在开始热烈的包粽子哦。那、嗯嗯、我就切啊嘛，妈是你要我做什 不要切了用这个啦。慢慢切啊，好不？OK？可以吗？还是我包？不懂，切跟包都不会样。切跟包我都不会 s o 啊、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做好的寿司长什么样？这是阿里会带去的小小饭盒哦，看起来是不是还有一点精致，有点美丽呢？嗯，哇哦，很快已经成型了。 可以切到不美的就自己把它干掉吧，哈哈哈哈！看到吗？现在已经是五点半喽，时间我们好像有点紧张了，要赶快啦。 哇哈，这是我们的寿司哦。没有啊？没有。嗯。这个是一个生产线，然后就会到最后就会流过来这边。把我、啊哎、大量的寿司。大量的寿司即将涌现人间。<嘿>我们吃。嗯，我切，都特写。 放大呀！不要丢，慢慢。我要拍松狮，还是那种匠人精神啊？没有，我要要拍一下松狮。又专业了，我想了是是很专业的精神、啊。 拍出那种要怎样拍出那种匠人精神呢？拍人的手，你的你你 okay, 手，不可以拿住的吗？这子那可能，要用你的手，用你的心来拍摄。哦、嗯，可以，让我拿下来先。你前头拿下来，终于做回去。对、yeah, 的。拿一十。

OK，Hello，、okay. 阿润才在吃寿司给大家看一下寿司是怎样的。看,看到了吗？拍一下特写，靠近点的镜头。咚咚咚，嗯、寿司。看到一粒一粒的寿司。看到了。诞生了。这就,就是爸爸妈妈给你们满满的爱。 可以吗？可以。来，现在看一下酷酷六大厨在包什么东西。我不要哎、欸。以后我的频道只给你吧。我不要哎、欸。我要再留一下子鱼，更高喽。啊，拍下这一扇门没有、啊？ 噔噔的噔，刚做好的寿司、嗯，是不是很漂亮呢？但、啊、是你们只能试吃哦。只拿一个杯来二。我只有一个，我只有两个手，一个手拿杯，一个手拿。是。 阿伦才在切寿司哦。看那什么，我来讲。啊什么？看那,看那利落的刀法。<What? S 1> 自己讲啊。那有人自己切自己讲、啊。这个是你自己讲啊。哎、然后你还要假装叫我讲。<講>快点讲。w <What? S 2> 啊看那，看那看那刀啊，几勤劳。哎呦 <laughs> okay, 我的妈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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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背景的对白啊。看 <laughs>。 那利落的刀法。哈妈妈，你家懂吗？那满满的爱心，噔，满出来了。啊？看呐、啊、我们去看另外一位。吹开吹飞飞肚子。嗯，那是饭哦。给我给我放。首先要放一个东西。 把、啊、那些噪音叫你们闭嘴！嗯，叫你们闭嘴！阿、啊、玛，你的手不要挡到啊！快快，我们这边已经严重落后了。我在拍一个整个寿司的制作流程哦。喂。嗯，这是历史上少见的影片哦，珍贵片段。你们讲很久要讲啊、哦，珍贵片段了。嗯、啊。就是通常都是你。 呃，那种可以被可以被载入史册的东西出来的时候，<哇>我们才会讲。华夏什么啊？纵观千古华夏，做出呃基品事件的还。你教那些背景啊？哎、欸，那些背景啊，可以飙槽啊。纵观千古华夏，啊这个、谁能这么利落的吧？ 寿司切到这么完美的那个老司，哇<么>！那就是啊，润长。你在讲什么？请订阅哦，不要收了。我没有，我没有拍你。放狼、啊，看唱蝇啊什么？啊，水滴状的，看、哦、水，哎呦，这个外星人，看看。哦，有一个外星水滴哦，外星人。反过来，这个是他的下巴。 什么？哪里有这樣的东西？外星 <noise>，外星的那个哦。OK，我们继续，我们继续，我们继续看刚刚那条寿司过后会怎样？外星寿司大版，外星寿司中版。啊，这些边角料处理一下，可以。我本来以为是一，吃掉啊。哎，你的头。 好，我们在看一个惊人的切寿司手法吧。What？已经隐藏了三，看我拍我表情。w h a 已经隐藏了三十年，从不外传的这一个切寿司手法，今天就要大公开了。What？看吧，我今天先把刀用手这样子一拉。 你你还是快点切啊！那个波盖兔要没有电了。What？、啊、红红的惊人的手法，请看第一招，超过一千 RPM 的速度割下去。好嗨呀！哎呦我的妈！锋利过了两端出现了，首先用最佳的阿嘎的手法 w <What? S 2> 要切出一定的厚度，千万不能有大有小。<laughs> 然后再用一千 RPM 的速度 <What? S 1> 绕百米呢？就是，呃，一分钟会转一圈一千圈啊。嗯、但是你的刀没有转啊。嗯嗯嗯、哎呦我的妈！绕百米。哦。米 RPM。Vibration per minute。我们来一个特写。 <noise> 我们的进度奖哦、啊，拍、嗯、一个特写，哦嗯嗯、啊，拍一个水友哥的特写，嗯、很抠的，帅的、嗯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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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手指啊 w 这是一千一千 V p m 的速度哦，六十哦，六十感觉到整个大地都在晃动啊！ 什么意思？扶好扶手。好哒。嗯，这里是包装部。包装部主任。哼。来自于雷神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也不知道。要再聊一下感想。把这拿一片给我。这个没有了。嗯，第二这个。嗯。 哎呦,呦！全部跑出来呀！剩下几片啊？不知道哎。我的翻成是一分哪？是一分半。剩下剩下几片？一二三四,天天四五片，里面上面正三片了。这是蛮的哦，不要怀疑。w h a 哈哈哈 o k 啊，我要停啊，等一下他自己关机哦。我这个。嗯、l o 大家好，熟悉的画面，二零二四年什么？哎呦，换成马斯利亚了。我天！十月二十七号。二零二四年十月二十七号，明德华小的儿童节哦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一大堆的寿司，可以压死人了。寿司。 一百五十粒寿司带到学校去喽，很可惜呢，不能到里面拍摄这些欢乐的景象。还有人带进带去拍啊！来，又到了分享时段。我感到很快乐。为什么呢？中纵千古华夏。What？ 拜拜！很快我们抵达了明德小学哦，哪里有很快哦，这里有很快呀、啊！这里就是明德小学上课的时候，家家长在送的这个情景哦。通常呢，大概只要五分钟排队时间，就可以把孩子安全的。 下让他们下车去到学校喽。看一下明德小学美丽的校园。哎呀，看不是很大哦。我们来看一下明德小学，最近树都修剪过喽。第一栋楼叫什么？这个是光前堂的，这个楼叫 Block A。 然后呢，食堂上面那个叫什么？Block <B> 多元用途中心啊、嗯、，Block B 啊。然后那个课室就叫 Block C 啊。没有啊，有 Block C 啊。哦，Block B A 跟 B A 啊。嗯、哦，然后上面这个就是那个以前的旧图书馆了、啊。嗯、这栋哦，写还写着图书馆呢、啊，嗯、很有历史年代的。 这是小学早上繁忙的景象哦，很迟,了很迟了哦，加油慢，风景的吗？有什么感想啊？ 你的第一次儿童节嘞，啊？开心吗？开心。开心你带有一大堆去吃的东西啊！嗯嗯嗯、啊，那个吃到一大堆饼干啦，那个、嗯、巧克力啊，火锅、哦哦哦、啊那个。今天要戴好口罩啊！是、嗯。现在还有多少八？现在能戴口罩？不知道。哎呦，还有超过一半呢、啊。 那你还低，還有超过一般的人戴口罩。嗯，笼统的超过一般是一般多一点，还是接近九十八千了？大概大概是。嗯。班<上>超过一般。班上十三个人会有十个人没有戴口罩，差不多。那、嗯、就是七十五八千吗？我、嗯、很想睡觉啊。 现在已经是六点五十四分喽。哟，那个不准啊！都<没>是可以啊，两分钟。两分,、no, 哦、分钟。现在才七点，现在才六点五十分哟，快了，十分钟。是、啊。好，今天不能进到校园里面喽。看不到这些小朋友们了。已经讲第二次了。我已经讲第二次了，嗯，因为我已经。 我死了吗？开始有点啰嗦了。好、哦，谢谢、啊、大家对阿伦才的生活的频道一路来的支持哦！我会努力继续出产好的影片，请继续关注阿伦才的最新的特辑《阿伦才飞行时刻》，会为你带来更多精彩的影片哦！拜拜。